接下来讲的是，除了微生物之外，有另外一群生物也被称为是明日之星啊，就是植物。因为植物本来就会净化空气啊，它会吸收二氧化碳产生氧气啊。那有没有可能利用植物来净化空气？同时，植物的根可不可以把土壤中的重金属或是有机物来做处理呢？好，怎么说？你看这是示意图，上面地上的部分做空气净化，地下的根系有很多微生物跟它共生吧。植物的根跟微生物可不可以分解吸收这些污染物呢？根系很大，表面积很大，它的效果就会很好。利用植物来做这种事情哦，这个技术叫做植生整治法，或叫植生复育。写在这里，这是个专有名词哦，大家要知道。好，植生复育是什么意思呢？利用植物这种生物来做环境污染物的复育，所以植生复育是专门给植物来分解吸收环境污染物，这个技术叫植生复育，或叫植生整治。当然前提是植物不能被毒死，浓度不要太浓，毒性不要太大，让植物广大的根系跟土壤的细菌密切接触，然后细菌也跟它合作，把毒性分解掉，甚至吸收。好，例如有些重金属没办法分解，就靠植物的根吸收到植物体内。当你吸收的差不多，你就把植物拔起来，然后拿去烧。好，所以我做个比喻，假如这个土壤被重金属污染了，我就种这个植物，种完之后呢，把植物全部拔起来，拔起来之后呢，去验，土壤中的重金属变少啦，被植物吸光了，然后把植物拿去烧，烧完之后变成灰烬，再从灰里面去把那些重金属萃取出来。所以利用植物吸收，拿出来燃烧萃取，我就把土壤中的重金属回收回来，还可以拿去卖钱。重金属当然也有价值，那这个土壤重金属也被吸收了。好，这叫植生复育。为了增加效率，10年这个植物都可以做基改。让它更抗这个毒性，而且吸收毒性更快哦，甚至连基改都拿来用了。